我胸罩都掉了，老表。你说啥嘞？我去！欢迎安粉哥，欢迎安，不是兄，胡乱的吗？顾九哥，别乱了，别乱了，顾九哥，顾九哥，我配不上人家，我玩不动，我根本玩不动，我根本玩不动，真玩不动。哎，海哥，你弄啥嘞？海哥，你喜欢情谊的啥？又给你有感觉了，该订婚了都。可以。好了吧？给谁订婚？订婚嘞，还订婚嘞？看俺家都真大了的房间，人家美女来了住哪？装修还没装修嘞。我真的受不了了，为什么你们都这样子说呢？好起来必须好起来，欢迎经络哥，欢迎我经络哥，对不对？俺俩真没有发生任何的关系，真的，兄弟们，我这个熊样子说谁看狗看见我都在摇头，说实话。不说好起来，我咱慢慢来，欢迎 L 哥，是不是？我抓紧找个男朋友。你抓紧时间找个男朋友吧，别让兄弟们带节奏了。到时候你找个男朋友，让他也过来这个直播吧。别说的有男朋友说吧。我瞧我都不能有个女的嘛，女的都不能给我在一块嘛。乖，我来个女的，这是女朋友，这是女朋友。东哥给老母鸡订婚，也差不多。这个时候来给董子婚，那不一定，兄弟们。过2天还来个女的，那还是我老婆的，再来一个还是我女朋友，都是我女朋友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所以说你们看得出来呀，对吧？我这人重感情，好吧。瑶瑶找我幸福。你海哥，你看你海哥，海哥咋？你说海哥咋了？海哥，我说你2句，你等会又说我怼你。我海哥人狠话不多，知道吧？三心二意，一会喜欢这，一会喜欢那。海哥，你这我都不愿意你了，海哥，你咋弄的？你这是，你三心二意呀，你这不能胡乱呀！妈，我这来抱你聊呀，我海哥，赶紧给美女带个牌面，走个亲吻，妈，我抱你聊呀，我海哥，海哥，妈，我抱你的黑料，开玩笑的海哥，海哥，你不是胡乱了吗？对不对？瑶瑶，说实话，这个。人呢是无论年纪大都看感觉的。以前我看那个抖音上，他50岁的老头子跟这18岁的美女天天那个交流的，可正常呀，对不对？感觉跟着感觉走，还有那大光头，还大胖子，还那女朋友老漂亮，所以有这个很重要，兄弟们，有这个很重要，有名很重要，兄弟们，知道吧？海哥不是不出头，其实海哥也是。很性情的大哥，对不对？现人中没有点小实力，能2个号子下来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施主艺术品不说钱，说缘，18000元。美颜开的豆子都没有了，以后都美颜直播了，我自己播咋播就行，但是人家美女跟着我了，必须让人家漂漂亮亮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戴个帽子可好看，那必须好看呀，那么大美女呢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欢迎我 A 哥，欢迎 A 哥，欢迎我88哥，欢迎88哥。来兄弟们，咱想看舞蹈，咱点赞，没礼物咱点赞也行，小红衣咱们点一点，来吧，不虚屌，先来一个性感的小舞蹈给兄弟们开个场，别说咱们没有才艺，来，先来个小舞蹈整上，欢迎永志哥，来，先来一个性感的小摩托，有小礼物，感觉美女跳的好的，咱给美女手点牌面，感谢徐来的灯牌，冬至盘串吗？不盘哥，不盘，我不喜欢那，来，先来个性感的小舞蹈，走你兄弟们。叫一声哥，给你刷小心心，我叫你哥，你也叫不破产啊哥，小心心，来吧，先来一个摩托摇，来，还得是9级，来，准备好，来，小舞蹈，放开腿，捞起来，跳，来来来。前面有2个观众。啥观众呀？你看
看前面有很多观众。你害羞干嘛？你管他干嘛？对不对？人家上一边子去，那美女都害羞了。害羞啥呀？人家小孩呀，人家小孩，对不对？害羞不太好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家小孩懂啥呀？人家心量咋的？让人家小孩往那一站，害羞有啥害羞的呀？对不对？电也要，那都在学呢，来堆起来一。来走你来，3、2、1，重来，放开腿，不就放开腿了吗？老表，有啥呢？怼就行了呀！给哥们嗷嗷叫。哎，3、2、1，哎，手小舞蹈走上。摩托摇送给大家，来摇起来，别走远。推门的呀，推门的嘛，快，咱家这推拿的嘛，那推拿就是这个感觉，对呀。麦克一掉面子没有，一大哥们也不走个牌面，啥一个，谁来了？欢迎龙哥，还来这么龙哥，欢迎龙哥，欢迎我龙哥，给龙哥这个联系上没有？给龙哥，放下脸，别要面子。没有要面子，今天这个没有面，主要是来几个粉丝，主要是有点害羞了，主要是来几个粉丝，他要自己播也挺可以的，对的，可不要瞎说，对，欢迎我龙哥，给龙哥交流上面有这个吃鸡儿，他吃着忘了，他都吃着忘了吧，哥我等着你，那一晚上等你这个吃吃鸡呢，咋回事呀，我龙哥，你光自己咕打了呀，我龙哥。幺妹等你一晚上呀，这个吃鸡呢，打这个绝地求生的呀，啥呀？和平精英是吧？等你一晚上呀，他太菜了，还50多星还菜吗？王牌，王牌，欢迎这边哥哥们赶紧龙哥，还可以啊，龙哥，我感觉我们俩玩的乖乖的，巴第一呀。对呀，你那车该做大哥的那个游戏上，咱现实中做不到的，再搁这个网络上做上这个小车，在这个搁的这个法拉利，咱猜我，那个分叉那叫啥车呀？兰博基尼呀，他打王者，他不是我呀。你不是那个绝地求生那个和平精英吗？和平精英里边不是有个玛莎拉蒂吗？那个玛莎拉蒂儿，让他坐一坐。那多少钱啊？一个玛莎拉蒂好像是12000吧，一个玛莎拉蒂，小车一变身也是挺洋巴的呀。对呀，一个好像那个吃鸡上那个12000，感谢龙哥，谢谢龙哥的大力支持。没想到在最难的时候，还得是龙哥呀。龙哥虽然不是经常来吧，也是天天支持呀，何德何能呀，龙哥，感谢龙哥，在东子也是最难的时候，也是光支持老队呀，这才是好大哥，兄弟们。关键时候该出手就出手呀，谢谢龙哥，王者啥都玩，游戏其实挺好，打游戏了，慢慢播。天天打呀，狂打呀。哎呗。你不是打，是不是找朋友？欢迎超哥。欢迎超哥。欢迎超摇小摩托去吧，大哥让你摇小摩托呢。谁呀？大哥让你摇咱这小摩托呢，欢迎华山哥。龙哥让你摇小摩托了，小摩托还是放开腿呀，对，搂起来。感谢龙哥清票了，龙哥清完票，忙吧。好的，感谢龙哥，谢谢霸王龙我龙哥，感谢龙哥 ，OK， 一生的贵人呀。感谢命中的贵人给我画面，这就是动力，这是动力。忙吧哥，你该忙，该玩吧，没事
没事，啥时候先让来玩就行了，啥时候先让来玩就行了。欢迎直播间所有哥们，但点关注没给这个号点完，今天可能那个小流量上不去了，没事。欢迎我花坛哥，欢迎花坛哥，欢迎我叔哥，欢迎叔哥。对 ，OK， 感谢关注，感谢关注。对，没毛病，没毛事，咱坐这播吧，坐这吧，没必要站着播，坐这播吧。我看这个费劲儿，兄弟们，这也费劲儿。欢迎77哥，欢迎77哥。